个是大的，竟然把线拉响了，这下就不带了。怎么掉出了抬掉的感觉？这个线在呜呜响。啊，好暴躁这里。是吧？好发力一些，是吗？它是勾到这个地方的。你也不要去幼儿园欺负小朋友。欺负小朋友？真的假的？那我要不然就去欺负欺负吧。欺负了2个小朋友，都能欺负2个，是吧？